庆帝之后，整个天下再也没有能够与范闲抗衡的人物，李承平也不行。范闲的力量过于广远，过于散布，散在天下之中，便是当年强大无比的庆帝也必须被范闲束缚住手脚，只做2个人的战争，更何况是今天的李承平。范闲的手中拥有天下第一钱庄，剑炉残余8名9品强者的效忠，他在内库里依然拥有无数的眼线与亲信，下齐飞执掌的名家依然是庆国最大的皇商，范思哲在北齐的生意依然是内库走私的最大承接者，而北齐皇宫里的那位小公主则是他的亲生女儿。被软禁宫中的宁妃早在数年前便被接到了东夷城，与他一同前往的还包括大王妃马索索、王大都督家的那位小姐王童儿。前年的时候，大皇子回京避见一应如常，然则如今的东夷城名义上归附于南庆，实际上还是像一个由大皇子与范闲共同统治的独立王国。王童儿随着和亲王府搬到了东夷城，王志坤自然无法再在燕京大都督的位置上坐下去。叶仲大帅被影子刺伤之后，又欣赏陛下之死、南庆之乱，勉强地维持了一段时间的朝堂秩序之后，便告老辞将而去。南庆军方随着这2位元老的隐退，开始了一场新陈代谢。叶完正式站到了京都舞台之上，陛下龙袍的身边。然而这一场新陈代谢至少在短时间内无法完成。范闲能够拥有与人间帝王完全平等，甚至更胜一筹的地位，除了上述的这些原因之外，其实最重要的便是他过往的历史与他所拥有的强大武力支撑。与范闲亲近的人们在天下织成了一张大网，一环扣着一环，无论是谁想伤害他，伤害其中的某一环，只怕便会迎来范闲的打击。而谁都知道范闲的强大，范闲的无情，所以如今的天下很太平。范闲静静地看着陈萍萍的坟墓，看着被露水打湿的白玉石，沉默不语。已经有些日子没有来这里看老跛子，如果不是昨天被老三勾起了某些当年的思绪，或许他今天也不会来。如今的范闲生活得极好，他的下属亲人朋友们也生活得极好。石产丽与桑文已然成婚，那名曾经在抱月楼里挨了范闲一掌的侠客不知所踪，活在世间似乎已然十全十美，别无所求。越是如此，他越觉得坟墓中的陈萍萍很孤单。虽然那些外面的白玉石完全遮住了这位老人与生俱来的黑暗阴影，然而却无法让范闲的心稍微暖一些。陈萍萍的墓没有立碑，只是在旁边的山石墙上刻着一首诗，上面写着：孤帆一叶淡周天，只在相携诗有间。社稷岂独一姓重，乾坤谁怜万民悬。冲天黑旗3000里，孤愿白首20年。莫道秋至残躯老，笑看英雄不等闲。每当范闲察觉自己在这世间的超然，皇帝老子死后自己的平静，驻足观看这首诗时，总会想起当年的很多事情。其实真正击垮皇帝陛下的那一击，不是宫里的那道彩虹，也不是他的出手，或许是很多年前便开始隐忍，以及最后老跛子的背叛。正是这一击，最终让庆帝揭开了那道多年丑陋的伤疤，走下了神坛，变成了一个凡人，才给了后来者那么多的机会。范闲沉默许久，摘了竹林旁的一朵小黄花，轻轻地放在坟上，然后转身离开。西湖的生活悠闲自在，并没有什么值得大书特书的事迹。唯一令范闲有些不愉快的是，为了他要照拂的那些人，他似乎退而无法隐。即便要远渡海外，去觅那真正西方大陆的念头，似乎在短时间内都无法实现。毕竟他若离开了这片大陆，这片大陆不知道又会发生出多少风波来。这不是自恋，也不是自大，而是前人的遗泽，今世的遭逢，营造成了这样无比灿烂却又无比无奈的局面。
数年西湖居，唯一出现的小插曲大概便是范无咎的行刺。这位二皇子八家将最后残留的一人，为了替二皇子及同僚们复仇，隐忍多年，甚至最后投入贺宗伟门下，却不料还是被范闲捉了。监察院没有杀死此人，而是依范闲的意思将其放逐，不料此人竟在西湖边上再次觅到了行刺的机会。范闲当然没有死，他也没有杀死对方，或许只是因为觉得人生太过无趣的缘故，或许是他尊敬这种人明知不可为而偏为之的执念。有歌姬正在起舞，有清美的歌声回荡在西湖范园之中。范闲一家大小散坐于院，吃着瓜果聊着天，看着舞听着歌。陈园里的歌姬年岁大些的，任由他们自主择了一些院里退下来的部属成亲，而如今范园里剩下的这几位年岁将将16，青涩得很，更愿意留在西湖边玩耍。看到那些青涩的舞姬，范闲便不禁在心中感叹老跛子的眼光毒辣。当年陈园离京，这些少女只怕才将满10岁，陈萍萍怎么就看出她们日后注定要国色天香呢？唱歌的人是桑文的妹妹，这位为陈萍萍唱了很久小曲的姑娘，似乎心情一直不佳，只肯留在范园里偶作荆花探月之曲。唱词讲的是庆历4年的春天，滕子京坐在大街前画了个圈，未曾开言，他已心惨，暗想那伯府中的小公子是何等容颜。一曲初起，坐在范闲身旁的思思已是一口茶水喷了出来。林婉儿也是忍不住笑的直捶范闲的肩膀，心想这等荒唐的词句，整个园子也就只有他才能写出来。坐在大门偏处的滕子京一家几口人面面相觑，尤其是渐生华发的滕子京更是忍不住抚摸着拐杖，心想唉，少爷也太坏了，当初去儋州接人的时候，哪里能不提心吊胆？谁又能知道那个面容清美的少年郎如今却成了这副模样？范闲斜眯着眼打量着滕子京的难堪表情，心情大佳，得意之余生出些快意来，暗想唉，你这厮太不长进，打死不肯做官，只肯赖在府里，不然为你去做个州郡长官，我再让那州郡改名叫巴陵，岂不是恰好一片大作出炉了？桑家姑娘却似无所觉，依然正色唱着，唱得无比认真，似乎想要将某人滑稽的一生从头到尾用一种伤感的语调唱完。